罪的行为啊，所以我具体在这个案件里面是提出，就是说处罚的方法可以有其中一样是行贿的金额的倍数。那么如果行贿金额的倍数呢，确实如果说大型的行贿额要付出大额的赔偿，那么可能就会让行贿除了刑事责任以外，让他们有一个却步的一个这样子的方法。但是呢，很可惜我们今天在审查的过程中，因为一些法律条文的技术性问题，没有办法来完整。但我还是主张，希望说法务部以及司法院未来能够针对于，如果能够采取巨额罚金的话，会更有效的来吓阻这个行贿。因为事实上行贿在台湾刑事责任很低，所以便没有办法遏阻很多行贿的一些行为。如果罚金也不高，那么这个对很多人来说根本没有任何吓阻的作用，反而只是会造成法务部有源源不绝的这个案子来抓不完了。所以我想我在这边还是要提出这个记录，希望法务部未来还是好好去商讨怎么样在政策上面去拟定，让这个案源越来越少，而不是在这个政策上面的方向是让你法务部业绩很好让你抓不完的贪污案，可是这个却不是一个国家的这个根本之道。好吧，以上，谢谢。好，谢谢。